人的心伤久了，人也就变了。再开朗的人，心里也会有伤疤；再坚强的人，心里也有脆弱。心痛的时候，不是嚎啕大哭，而是流不出眼泪；心凉的时候，不是喋喋不休，而是说不出话来。心很大，大的可能容纳所有；心很小，只盛下一个人。可是，心也有害怕的时候，最怕深爱背后的谎言，陪伴之中的欺骗，热情过后的冷漠，付出之后的伤害。伤什么？别伤他人心。玩什么？千万别玩感情。人活一世，真心难得。不是衣服坏了咱可以缝缝补补，人心伤了，那可不能补啊。